谢。10月9日，著名网球运动员李娜和歌手陈奕迅在铜锣湾维园出席宝城星级名人慈善网球赛。今晚两人分别带一位球手来到现场进行混双过招。正如主持人称，伊森是歌手中非正式打网球的第一名，他在场上跑动活跃，拼命搏杀，为现场观众呈现了一场精彩的非正式赛事。最后愿赌服输的伊森应李娜的要求高歌一曲，清唱了半首《天下无双》。伊森表示落场后并没有觉得有压力和紧张，但因为好久没打网球，昨天才练了一天，晚上也睡不着，所以觉得只是有点累。同时也跟大家讲述了和李娜认识的渊源。跟李娜是有一段很奇妙的渊源的，是很多年前她我就是发了一个微博，然后去让希望他加油打那个大满贯的时候，好像不知道是发网还是澳网，我不知道是他第一次还是第二次，但是我发了之后，他好像有回我，然后我们就开始私信完之后就交换了电话了，他很爽，他就缘分来的，然后一直说有没有机会打球。伊森又笑言和李娜已经约定来年再战，自己要利用一年时间好好练球，歌都不唱了，想被称为歌手中的第一名。伊森就签延迟。对我来说打得比较好的应该是不是张学友就是郑嘉颖，对，他们两个是打得很好的，在香港艺人来说，他们只是不知道，然后学友在做巡回，所以比较，对，他是香港的乐坛华语乐坛的森博斯。非凡娱乐香港报道。